哈，大家好，我是 C 店。虽然我真的不怎么看推理番吧，但这个季度算是意外。废话不多说，本季度入侵剧情是真的爆炸，各种大量信息流出啦。我觉得其中最重要的莫过于加一流并不是一个普通人，他有着特殊能力，能将自己的意识传达给别人，而且还不受本人的控制。基本可以确定，网上你就是通过这些现象进行制作的产物啦。这些暂且不说，本次我们稍微大胆的猜测一下 John Walker 到底是谁。虽然也有不少候选人物，但最终我还是觉得加一流本人最有可能就是 John Walker。 首先我们知道加一流因为自己的特殊能力嘛，产生很多不便和造成各种麻烦。之前剧情也有写到加一流曾经多次进行自杀，但是都没有成功啦。这种自杀倾向对他而言一直都存在于加一流的内心之中，远在被梦中杀掉之前他就已经具有这种意识。长久以来，这种倾向在自己的能力影响之下衍生了一个自杀的形象，他就是最初的 John Walker。一开始 John Walker 形象应该是比较明确的，目的也只有一个，那就是杀死开路江加一流但是经过不断的尝试他都没有成功啦。为了达到杀死加一流的目的，这个意识逐渐开始影响他人，让另一些人也加入了这个杀死加一流的行列之中，而最终嘛，他也是达到他的目的啦。这边嘛，就有一个很明显的点啦， John Walker 一开始是加一流的自杀意识，可在其他连环杀人魔影响之下，他逐渐融入他人的思想，慢慢成为了一个综合所有连环杀人魔的整体。在不断吸收和成长的过程之中，最终成为了后来主角所看到的 John Walker。 因为吸收他人特征的一部分嘛， John Walker 和第五集中坠落世界中那个人是一样的，虽然是一个整体多次出现在井中，但仍旧无法被组织识别，也根本找不到他的相关踪迹，因为他本来就不是一个特定的人，而是一个杀意所融合起来的整体啦。如果说 John Walker 就是加一流的话，比较好解释另一个关键的疑问，那就是为什么在井中有加一流的话，也一定会有 John Walker。 首先，为什么井中会有加一流呢？因为连环杀人魔都接触过加一流的梦境，并且在其中杀死了他。通过杀死加一流，他们或许得到了一个杀人的原点，也或许是通过这些行为固定了自己的行径。不管怎么说，加一流在他们杀意之中扮演了一个重要的角色，类似于根源一般的存在吧。而 John Walker 就是加一流的话，那他每次都出现在其中也就根本不奇怪嘛。咬到舌头，不好意思。如果他能杀意的 John Walker 在他能杀死加一流的同时，其实他也在进行着这些行为。自始至终 John Walker 的目标只有一个，那就是杀死加一流。不管是他还是单纯的自杀倾向之时，还是后来成为一个整体之后，并没有任何变化，基本也就是一个大胆的猜测啦。说实话，只是一个可能的概率而已。之前看的虚构推理，它的主旨就在于关键不在于事情的真相，而在于你构建的结论的可信度的问题。也就是说，你可以随便瞎想啦，自己构建一个可能性，并且不断的完善它，然而在实际结果之中疯狂被打脸，随后感叹一句：我操，还有这种操作！不由得钦佩感叹，果然还是你们的操作比较骚什么的。好了嘛，基本就这样啦，只是个猜测而已，反正我觉得猜测概率大概也就 15% 左右吧，太多东西没有纳入和考虑范围之内吧，但是没有关系啊，万一猜对了呢。那就先这样吧，谢谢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咯，拜拜。